全国各地的学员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由 CHTV 百姓健康频道主办的大型中医科普栏目《中华养生长寿大典》，我是中医医生杨进东。那么我呢这段时间接到了很多学员朋友们这样的一个提问，说杨教授您之前呢跟我们公布了顾方化方的组方配伍，公布了生荣虫草补虚方的配伍。最开始呢，我们也是按照您提供的这个方子去抓药，自己熬了。先不说每天熬药有多麻烦，最让我们感到诧异的是我们熬完以后服用完，跟您推荐给我们的成品方一对比确实是效果方面差距太大了。那么这是怎么一回事呢？是我们熬制的环节哪里不对了吗？那么今天我首先和大家来聊一聊这几千年的中医的大智慧。如果想把一个病人调理好，除了中医自身诊病的技能之外，用药极为重要一副对症的中药，它包括了选材、配伍、炮制、煎煮等等多道的繁杂工序，少了一道其实都会影响效果。咱们就拿选药材来说，中药讲究的是产地，那么产地又分着3、6、9等，还分为人工和野生。就拿雷允上这样的100年企业来说吧，他们对中草药的选材呢是极其严格的，入药的药材务求道地。不信呢，咱们大伙儿不妨去到当地的药店，甚至是一些药材市场去转一转，那你会发现同一种药材它的价格可能明显的不同，差别很大，可谓是一分价钱一文货比如说化方里的天山雪莲，至少得是4600米以上的雪线之上的那么天山雪莲2800米的位置就有，海拔不同呢，保证这个药效也是不一样的。有的可能看上去特别普通的药材，它的价格也不一样，甚至能相差10几倍。你比如说陈皮，一提到陈皮，有些学员朋友就笑了，那不就是橘子皮吗？对，就是橘子皮，但那可不是一般的橘子皮。你像咱们化方中用到的陈皮都是雷允上保存了20年的陈皮。大家可以到雷允上的专柜去看一下，单一个陈皮的价格就达到了2660元再比如黄芪，雷允上选用的都是陇西的道地黄芪，包括生荣虫草补虚方那么选用的都是药效最好的长白山的野生人参。300年来雷允上一直秉承着精选道地药材为祖训，在全国建立了100余个药材基地，就是为了确保原料品质把这中药的一环攥在自己的手里。你像它的膏方药材都来自它自建基地，有效成分含量都高于国家标准，而且呢全程可溯源。这是关于道地药材方面。那关于它的炮制技艺就更不用说了，你比如雷允上的膏方制作技艺属于江苏省的非遗文化，现在已经传承第6代了。膏方成品以其黑如漆，其亮如镜，入口即化为特色。那么咱们手上百年秘养膏朋友你们呢是非常幸运的，不仅能切身感受雷允上的非遗传统技艺，还能用上道地上好的中药材，效果呢自是不言而喻的。那除了膏方的非遗技艺，还有6神丸相信大家都听过它的饭丸技艺，也是非遗文化。要知道雷允上作为有着300年历史的百年老字号，不仅药材选取道地炮制技艺精湛，
而且还有很多的保密级别的名贵房子呢。尤其是作为中华老字号的百年企业，他们的民族气节啊，也是值得敬仰和称颂的。那么在抗日战争时期啊，日本侵略者垂涎雷允上的镇店之宝六神丸。我跟大家讲过，六神丸属于国家的绝密配方，日本人呢就试图通过金条收买、严刑拷打等卑劣的手段，逼迫雷家人交出秘方。但雷氏家族成员呢宁死不屈，甚至面对刀架脖子的威胁也从未妥协。而且关于这个方子的保存也是有秘密的。你像六神丸的秘方，它并不是单一文件，而是分拆保存的。每味药的剂量呢也都由不同的药师默记，不能写下来啊，这样容易让人窃取了。他们就记在自己的脑袋里，制作的时候需要几个人共同协作才能完成。即使日本人窃取了部分的药材信息，但他们却无法复刻这个完整的工艺。其中就有一个日本商人叫龟田的，就绑架过雷允上的店员陈世煌，并且经历了严刑拷打、各种逼供那最终呢只拿到了不完整的假秘方，生产的药呢毫无效果。所以今天咱们能用上雷允上的产品呢是非常难得和幸运的。雷氏祖上也为此呢做出了流血和牺牲，也恰恰是因为他们的家国情怀，并坚守自己的原则，用药的严谨，选药的苛刻，炮制的繁琐，才能更好的救治很多患者，解决了很多的疾病，包括是一些疑难杂症，让这样一个老字号几百年来经久不衰。那大家现在是不是就明白了，为什么你在家里熬制的中药药效就赶不上雷允上成品的药效呢？熬制一款中药可不是那么容易的。前段时间呢，我印象特别的深刻咱们有一个河北沧州的朋友跟我连线说，杨教授谢天谢地，我还能保住这条命，跟您连线讲话。换做以前我觉得我身体挺好的，啥事儿没有，确实没啥保养意识。看完养生课呢，也无非就是凑个热闹收个红包，前脚听完，后脚就忘了。直到前几天我突发心脏病，差一点一口气没上来，我这才意识到以前有多么的愚昧。这回呢，你教我们的方法，我一定会好好听认真学，啥都没有命重要。当时听完这位朋友的这段话呢，我的心情是五味杂陈你看，生活中有的朋友还是比较幸运的，当遇到危机以后能幡然醒悟，马上改正。但是又有多少人连醒悟的机会都没有就撒手人寰了？大家说对不对？所以呢，我还是要苦口婆心的奉劝大家一句，此时此刻我们要好好保养身体，还来得及。我们也都是幸运的，能参与到百姓健康频道这档栏目中来，千万不要因为一时的疏忽大意追悔莫及。毕竟呢，每一个人的生命只有一次，大家说对不对呀？那好，今天呢，就这位朋友遭遇到的问题，我呢先教大家一个心脏病发作以后我们该如何自救的知识，大家呢一定要认真做好笔记。你像有心脏病病史的朋友，一旦发生心绞痛，你会感觉胸骨正中偏左一点这个位置会有那种压榨挤压的感觉，对吧？而且这种疼痛的感觉呢非常的强烈，很多人直接感觉瞬间上不来气，呼吸困难。
如果要是旁边有人的话，会发现怎么这个人突然一下子脸色刷白呢？这个过程一旦发生，如果你自己有防备，不管是硝酸甘油还是那个速效救心丸，我们马上舌下含服。那么第二步，我们得靠自己自己救自己。你身边没有人帮你的时候，我们该怎么救自己呢？记住咳嗽，不停的咳嗽，拼命的用力的咳嗽，而且每次咳之前，它有一个小的要领，要深深的吸大口气，然后用力的、长长的、不停的咳。对就这种不停的咳，把胸腔深处的痰、肺里的痰给它咳出去，大概间隔2-3秒钟，我们再深呼吸，再次性的再咳，就是这样的，反复的这么做。那需要咳到什么时候呢？咳到我们自己感觉平静了，缓过气来了，压榨样的疼痛基本上没有了或者消失了。如果有家属在身边，家属赶紧拨打120急救电话，因为以上的操作只是暂时的缓解。那如果你家就在医院附近，那就赶紧开车呢，把患者送到医院。可能也有人说了，杨教授，犯心脏病的时候咳嗽就能自救吗？这个确实是可以的因为咳嗽可以把胸腹腔的这个压力转移到心脏被迫把心脏的血液挤压到大脑，使大脑保持清醒，能够采取自救。而且通过深呼吸可以给我们的心脏增加更多的氧气量，然后我们深呼吸咳嗽的动作相当于给心脏做一个强有力的自我的这个复苏再通过胸廓的扩张收缩，对心脏起到一个按压，促进心脏的短时的血液循环恢复，帮助我们恢复正常的跳动，其实就相当于一个心脏复苏的自救法。这回呢，大家明白了吧？一定要记住关键的时刻是能够帮助我们保命的。除此之外呢，我再来继续给大家聊聊冠心病的具体病因，以及运用中药的一些方法如何来缓解和调理。首先呢，在中医看来，冠心病属于胸痹的范畴，主要是由于血外浊物外邪内生，导致咱们的脏腑损伤，再加上这个人七情内伤等因素的影响，造成气血运行不通畅，体内的阴阳平衡失调简单的来讲，就是我们人体的健康基础垮了，人的心脏闭阻，诱发疾病。那冠心病在临床医学当中呢，如果严重了，一般都是建议患者支架搭桥，通过扩血管的方式来延缓病情发展的进度。但是在我们中医眼里面认为这个问题是能够被治好的。解决冠心病、胸痹之症，在中医来看，不只是要治身，更要治心。说到心病是怎么来的，那么如果从心态上来看的话，火气太盛，甚至是恨气从心往往就容易得这样的疾病。中医讲恨伤心，恨气能形成什么呢？叫心生恶念，就会耗伤肝阴，形成肝阴之毒那么具体的表现，除了心脏区域的这个疼痛、心跳不规律，还有心慌心口烦闷、烦热，包括晚上失眠、多噩梦，甚则是吐血、气粗、癫狂、失语等等的症状。像冠心病患者呢，大家都会有感受的，像这个心脏偷停、早搏以及传变他症的心肌炎、心肌梗塞以及瓣膜的一些关闭不全等等的病症。那么从中医情志来看，这就是因恨而伤，肝阴亏耗，
导致心脏这类疾病持续的或者说经常性的发生。也就是说，爱生气的人得冠心病的几率会高于不爱生气的人。而且在中医五行当中就属这种病害最危险。恨气产生的肝阴之毒呢，存在我们的血液当中，它呢很难消除心主血脉，与血的关系又是最强最多的，所以存在血液当中的阴毒最容易影响到心脏，导致心脏类疾病的反复发生。那一旦有这样的情况，或者我们自己认识到这样的问题了，知道自己跟什么人生了气了，有了什么样的恨了，你真要用心的，或者说放宽心的去化解了，再加上药物的治疗，这样对于缓解我们病情是有好处的。那说到这儿呢，有的学员朋友可能就会问了，杨教授，怎么发现是因恨产生的阴毒呢？又怎么化解呢？其实关于这种病症，我有调理心得的也是因为很久之前，应该是2009年的时候遇到一位患者，当然他的情况后来我也记录到我个人的病例医案当中了。那么这个患者呢，给我的印象很深，姓魏，得的就是冠心病严重的时候呢，这个突发性的心绞痛一天能发作好几次呢，最严重的一回发生了6次。要知道6次很危险了，可以说如果情况危机，这个人可能随时都有生命危险。那他来的时候呢，是家属把他推来的，能明显看出他很疼痛牙关紧闭。我呢看了看他的左手寸脉虚，而且按之凹陷无力，脉象当中又有这个细弱之脉，从当时的脉象上看是虚症，心血不足，气血也不足，身体基础非常的差，体内之阴阳，因为心中含恨嘛，阳气缺失阴阳失衡，而且再通过更细致的脉象分析呢，心脏的冠状动脉呢肯定是有硬化的。为什么呢？因为按照我们中医诊断，左冲虚主心悸症重，左冲涩为心虚痛，所以你看，我们就通过这样一点判断出心脏的左支冠状动脉有硬化。当然后来通过我们的造影检查呢，也确实是如此。但这时候我们需要我们知道自己是什么问题，对不对我就问，我说你知道吗？他说心脏病我说你怎么得的呀？这个病自己知道吗？他说不知道。我说心脏病也叫心病，是你的恨气造成的。如果你不生恨气，你的血液里面没有肝阴之毒，你就不会有这么快的发作频率，这么高的一种疼痛的状态。所以我说你自己好好想一想，你都恨过什么人？我这么一说，他呢顺带着就叹了一口气，说我确实有恨的人。我说是谁你为什么要恨他？他说我们村里的老伙计年轻的时候其实还没有那么严重。我们说较劲都是年轻人，对吧？谁也不能比谁差。但他讲述村里的另外一位老伙计，就是处处都压他一头就是哪样事儿呢都比他强。他说就连生的儿子都比他多，分的地也比他多，所以他就对同村的这位老伙计没来由的怀恨在心了。其实我听完他的讲述之后，我就说了，你一个大男人怎么能这么小心眼呢？你说人家也没占你的地，也没抢你的孩子，对不对？这过日子呢本来就是自己过自己的，你关起门来过日子，你跟别人比什么呢？
你恨人家干嘛呢？对吧？而且我说，你说从年轻你就跟人家这么较劲，那到现在这么久了，至于吗？到最后是伤害的是自己的身体，自己最遭罪了。可你那位老伙计呢？人家什么事儿都没有啊。他听我这么一说完，他一想说，难道我怀恨错了？我说你仔细想想，这事儿值不值？有没有必要因为这个事耿耿于怀？人呐，虚怀若谷是大。你这倒好，你这心眼呢？我说您也别不爱听，比针比都小。我说你是不是这样？他想了想，他说确实好像也犯不上。而且杨教授，你说我较这个劲，可真不是3年5年，几十年下来了。让你一说我这病搞半天是跟我这有关系，那我真的不能再恨了。我听完赶紧安慰他，我说你真的把这点心思放下，你放下了，我再给你开药，咱这药才能进得去。你这心结不打开，药都进不去了，我怎么给你治这个病？我就问他能不能打开，他说能。于是呢，我这才给他下了方子。其实方子很简单嘛，首先呢，我给他开了一个比较经典的方子，叫2陈开瘀养心汤在这个方子上给他进行调整，用到了党参、麦冬、丹参、菖蒲、当归、草枣仁、赤芍。你像这些药材用的都是15克左右的量，然后用到的生地合欢皮、五味子是10克左右的量，而且这个方子开的，你看也不是很大开的副数也很少，开了大概6、7副的。我告诉他每天早晚水煎服，而且饭后半小时服，不是饭前。我说你回去吃了药之外呢，你再好好想一想，你天天的纠结这个事儿是不是不应该等你想通了，你就会有一个反应，打嗝。如果你要是还想不通，你这个气儿呢就顶不上来，你这个嗝也就打不出来。那么这个人呢就半信半疑的说，行吧，我回去接着想。回去之后第1天，他打来电话说，杨教授，我这没打嗝，没成功。第3天又来电话了，说杨教授，我打嗝了，成了我说怎么打的？他说反正嗝不大，但是我好像气能上来一点。我说行了，你这个病肯定是大有希望了。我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他的恨气随着打嗝他能往外排了。我跟大家讲如果说他的心结打不开，心里面的恨气他排遣不出来，即便是再对症的药第一个调理效果不会太快，第二个呢也不能真正的把病根给他除掉。我记得当时他是用了5、6副药，用完之后来复诊说有特别明显的改善，就是睡觉特别好，能睡下了，精神状态感觉比原来好了很多，胸口也不那么闷了，而且就这几天倒是也疼，但是疼痛的频次减少了，1天也就疼个1次2次的，而且缓一缓也就过去了，好多了。然后我就问他，我说你现在心里面还有恨吗？他说没了。我说你看你这个病，你感觉完全好了吗？他说肯定没有完全好，因为我现在还头晕出汗的情况虽然发作没有原来那么频繁了，但是偶尔还会疼。我说除了这个恨，你现在是不是还有别的心结没有打开他就又想了一会儿，说有他说是我的孩子。
他说我觉得可能是因为这个事儿。杨教授，我就恨我儿子不争气，一事无成。我听到这呀，我也有些感慨。你看咱们中国人有这么一句话，叫养不教，父之过，对不对？我说你孩子一事无成，是你在内心给他定的一事无成。我说小时候他犯错，你没舍得打他，现在动不动他就敢动手打你。我说你这么教育孩子，你怪孩子不成器，你恨上了。我说你这个恨是不是又是你自己造成的？我说他现在成年了，你恨有用吗？儿孙自有儿孙福，你不用管，你放出去让他自己按照自己的想法到社会上去历练，你也别要求太高，就让他做一个遵纪守法、尊重长辈的子女就可以了。你把他放出去，让他自己去飞去跑，明白了吗？这回他又明白了。然后我就给他开的固本清源方，让他呢搭配疏肝片一起用。为什么搭配疏肝片一起呢？因为要排肝阴之毒，而且不光排毒，还要用固方化方养基础，人才会更健康，我们才能气血充盈，阴阳调和，经络通畅，血液干净。当然血液干净了肝阴之毒才能排出去，这病呢才能真的不再反复找你麻烦就这样呢，持续有3个多月的时间，可以说一个心绞痛到冠心病基本上趋近于或者说都要做支架的这么个患者，我们后期再做检查，他身体竟然好了。而且就这个事情之后还发生了一个事儿。什么事儿呢？你看他不是一直耿耿于怀那个同村的老伙计吗？那个老伙计的母亲病重了，就去找这位姓魏的大哥，说原来你一直说身体不好，说心脏要做手术，后来你也没做那你是在哪儿治的？找的谁我想带我老妈去看看。他呢真的是放下了，毫无保留的告诉人家，是亲自领着他说杨教授，你看这就是我跟您提过的那位老伙计的老妈，您能不能给他也看看？从这件事我就明白了，他呢确实是想开了。自那以后他的身体呢也确确实实的一天比一天好。所以我们说治病不管采取什么样的方法，一定不要忘了得从自个儿的心态上下功夫。心病更需心药医，尤其是心脏方面的疾病，放松心态非常的重要，这是健康长寿的大前提，大家记住了吗？同时呢，我建议大家再做一个保健操。之前我应该是教过大家，咱们就当复习了而且还有一些新来的朋友可能还没有学到呢。这个保健操呢叫拍八虚。今天这样，所有正在收看直播的学员朋友们，咱们别管有病没病，都可以跟着做。没病防病养生，有病还能弱病治病呢。八虚说的就是咱们身体的8个关节，分别是2个燕窝、2个肘窝、2个腹股沟，再加上2个腘窝，也就是我们的腿弯这个地方这虚呢就是薄弱的意思。你看咱们洗澡的时候，这8个位置往往更容易积攒体垢对吧？我们说爱藏污纳垢咱们身体的邪气呢，它也爱往这方面去，就容易导致气血运行不畅，滋生病症。所以呢，咱们可以通过拍打八虚来驱除邪气，舒筋活络。比如说咱们排这个肘窝可以说
是去的心肺之邪，拍这个腋窝呢可以去这个肝邪等等，配合上内服的固方、化方和疏肝片，效果方面会更好。那么固方、化方连通排八虚，都有扶正祛邪的功效，前者是重扶正，后者是重驱邪，二者结合是优势互补就能对我们的身体起到一个全面的调理作用。那好，我们接着说拍八虚具体怎么做。其实方法很简单，一学就会。咱们用空心掌空心掌，或者是用空拳也可以用这个刮痧板在八窝的位置上由轻到重的拍打，甚至拍打出现什么呢？出现微热、微微发红就可以了。每天呢1到2次，每次要拍3到5分钟，顺序呢从上到下，从左到右。同时咱们还可以配合上子午流注，效果会更好。你比如说每天上午7点到11点是胃经、脾经当令，我们可以拍2处的这个腹股沟每天下午3到5点是膀胱经当令，我们就可以拍打腘窝，也可以是我们2腿的腿弯。大家根据自己的作息时间相应的调节就可以了。那今天的栏目呢就跟大家说到这儿，下面就进入到1对1互动问答往期精彩回顾环节，看看我们的学员朋友都有什么问题跟我咨询。有请导播。你好，来。呵呵。你想问我啥呢？咨询啥问题？我现在是你那个化方、复方还挺好的。因为我之前是有颈动脉斑块。然后小脑萎缩嘛。可能是血有点淤堵。现在呢，吃了你这个复方、化方还挺好的。因为好像睡眠也好点。原来我胸口也堵，憋了慌。然后现在呢，倒不太怎么憋了，就是呢那个腿现在还有点麻木原来也有麻木的时候。2个腿都麻木是吧？对，可能是做多了。2个腿麻木，像你这种应该就是有那个什么腰椎也有问题腰椎应该也有问题。前几天那个腰总是酸胀，对吧？是，说明就是它有问题。后面我就少做一点，现在稍微好一点。对，少做一点，然后多躺一会儿也可以。躺一会儿，躺的时候那个腰底下垫个枕头。躺半小时，垫个枕头躺上半小时，这样的话慢慢会越来越舒服，就把腰椎给你拉开了。腰椎拉开以后，里边的神经就是往腿上走的这个神经就会那个舒服一些，顺畅一些，是吧？然后你的腿的麻木啥的感觉就会好一点这个应该是压迫那个坐骨神经了中间压迫。但是我屁股不痛。对，它压迫的最厉害的，它不是痛，而是麻木无力它最早出现的那种疼痛，那个是轻微的疼痛，再到麻，再到木，再到无力，这是一个发展的过程就是
疼痛其实是一个轻微的，疼痛就是这个什么身体给人发出的信号，就是我这里难受了，我要你赶快来给我解决一下，对吧？修理修理啊，是这个意思。那么就是说我们没有好好的解决，它不痛了，但它开始麻了啊，那么进一步目无力这些就出现了，是这样的情况啊。我之前那个小脑萎缩啊也是啊，然后现在呢然后呢他这个耳朵的上两指啊这边啊，原来是很痛的，而且睡觉啊好像压到更加痛，我现在好像又好一点了。对，可能也是颈椎的问题吧。颈椎的问题还有颈动脉的问题，颈动脉斑块啊。那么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你的胆经有问题，胆经有问题。对，胆经上有问题。那么它就会胆经的问题就在两侧的，就耳朵这两边啊。对。那这样的话还要配点什么药物吗？像目前的话，你都不用特殊那个再配药。你现在吃那个固方化方吃多少呀？我之前开始的时候是吃4粒，后来吃了1个礼拜吧，这样我就慢慢增加，每天增加1粒。现在加到多少了？再加到8粒了。8粒啊。我就停止增加了。你现在还在吃的药有这个阿托佛他汀是吧？没有，就是我吃了你这个化方复方以后，我就不吃了。那都停了啊？都停了。全部都停了吗？都停了。都停了，那都停的话，我原来是嘴巴呢也是紫的，舌头也紫。现在呢稍微好像好一点了。好点了啊。对。就是原来吃的是阿托法他汀，氯吡格雷片，还有中药的中风气血丸，现在还吃吗？不吃了。都不吃了是吧？现在我全部停了。对，那你这样，我感觉你还能加点量，你再加上去的话，慢慢就更好了。加了多少粒嘞？你再就是一共你最后加到12粒。现在不是吃8粒吗？各吃8粒吗？都加到12粒啊！你仍然是慢慢加，照以前的那个啊，慢慢加上去就更好一点。这一餐一天几餐呢？问一下，一天几餐？你现在几顿啊？吃2顿，我就吃2顿啊，早晚啊。中午要吃吗？或者是这样可以，就是说你现在吃成3顿，8粒，各8粒那种，吃3顿，早中晚也可以。加上1顿因为你别的原来的那些药都给停了嘛，这样的话量要上去啊。好，那就这样啊，有啥问题再联系。好，再见，再见，不客气啊。好，再见。好了，时间的关系呢，今天咱们就先聊这么多。大家有任何不明白、不懂的地方，随时跟我的助理留言，我们会在第一时间呢给大家来解决问题。最后，祝大家身体健康，阖家幸福。我们下期栏目呢不见不散，再见。